一边是戴森、松下国际大牌，一边是莱芬、追觅国产新锐。同样是高速吹风机，它们的价格差距有这么大，国产品牌能和国外品牌竞争吗 ？Hello， 大家好，西西来啦。要说这2年啊，家具电器这一块什么比较火？那我觉得高速吹风机肯定是在列的。从戴森横空出世开启这个类目，到现在你能买到的高速吹风机啊，好几页都翻不完。特别是国产新锐品牌，那真是卷麻了。什么高速无刷电机、负离子这些戴森引以为傲、打起产品力的功能，我们国产品牌做出的产品真的是更好、更便宜。而今天，国产品牌不光卷吹风机，还开始卷有造型功能的美发棒了。本期我们选出的高速吹风机，就是分别来自国产阵营和国际品牌的代表性产品。开始之前啊，先问大家一个问题：这4个吹风机，抛开价格，你想要哪一台呢？不会是我全都要吧？我们这期啊，分别从风力、控温和造型能力上全面做一下对比。看过之后呢，你应该就有自己的答案了。从风力上来看啊，这4只吹风机虽然形态不一样，但是呢，都用上了11万转的高速无刷电机。风速上，追觅宣称了风力，而莱芬呢用的是体感风速，剩下2台则是没有标注。所以我们还得拿实测结果说话啊。我们一般吹头发，出风口跟头皮的距离是10厘米左右，那我们就以这个距离把4台吹风机开到最大档，用风速仪做测试。可以看到，风速最大的是追觅21.4米每秒，莱芬也不低了，有17.3米每秒，戴森呢稍微低一点点，15.5米每秒。松下可能是受到出风口设计结构的影响，测出的值比较低，但是呢，实际上感受到的风确实也没那么大。比较让我惊讶的是追觅，因为呢它是唯一有折叠结构，体积也是最小的，出风口直径也就我的小拇指长。按理来说啊，它的风速应该卷不过其他3台。测试中竟然能排到第1的位置。开到冷风，用手感受一下，你就会发现它的出风口是有2个的，这样呢就在有限的出风口增加了一个出风面，干发的效果啊也不会比大一点的吹风机吃亏。莱芬和追觅这一轮能够排在这么高的位置，我们国产品牌还是有点东西的嘛，遥遥领先。高速吹风机干发快，其实主要靠的是风速，光看数字可能感觉不太出来。这里呢有一张中国气象局发布的风力等级对照表，这些吹风机的风力都到达了步行困难、折毁树枝、疾风大风的水准。所以啊，跟传统吹风机相比，它们根本不需要那么高的温度。比如在温度最大档下吹30秒后，传统吹风机出风直接达到了120摄氏度。那女生们用这种吹风机吹头，有没有闻到过一股臭臭的怪味？因为毛鳞片只要超过60摄氏度就会受损，就有这种味道了。这个呢，就是你的毛鳞片在烤，蛋白质损伤变质的味道。高速吹风机都有高频的温控，避免过热，这个指标是很能影响头皮健康的。频率越高，过热的情况就越少。这几款里面最高的是松下600次每秒，追觅呢也不低了，300次每秒，莱芬的100次每秒。虽然频率也不低，但是显得就有一点低了。1支的钱能买前面3支的戴森，你也太不应该了吧？只有40次每秒，我只能说告辞，是我不配了，还是我们国货香啊！这4支吹风机设计上都各有千秋。松下 NW6A 和莱芬 LF03 基本就是目前比较标准的高速吹风机，国产的莱芬比较小巧，国际品牌松下用上了类似花瓣的出风口，少女心盛放的感觉啊。风力表现呢也是都不错的水准，但是操作上我可能更喜欢莱芬一点。松下的开关在这里，然后风速温度调节就要在头上了，有点不方便。莱芬就都做在了手柄的外侧，然后价格上莱芬600，松下700，再加上综合测试结果来说，国产的莱芬 LF03 性价比还是比较好的，所以我觉得大家真的不用迷信国外品牌，我们国产品牌这么强，能省省不是很好吗？那戴森为什么和追觅 P10 Pro 放在一起对比呢？因为这2台吹风机代表了目前高速吹风机的新功能，也就是1机2用的美化功能。如
果单从测试结果和价格上看，好像戴森也太不良心了。但是你再看配套风嘴数量，好像又挺专业的。追觅的风嘴虽然少一点，只有3个，但是也同样能满足日常吹高颅顶、直发、卷发的需求了。这些风嘴想解决的问题啊，其实就是代替你家楼下的 Tony 老师。比如你出门去洗头，是想让他给你吹个卷发，那有了美发功能之后啊，你用这些卷筒吹吹就行了。啊，什么吹吹？是顾总啊，要不要一起来试一试？好呀好呀，那我要用这个，我用戴森。戴森吹出来啊是卷度比较大的，有点欧美系的风格，但这种大卷可能它的也会快一点吧。那追觅做出来的卷度也不错，看起来是比较自然的东方美。它搭配的自吸式风嘴，不用自己手动卷，而且我用起来感觉啊，追觅这台的吸力是很大的，卷发过程中几乎没有吸不住掉落的现象发生，所以呢，卷发速度上是要快一点的。剩下的2个功能呢，2个品牌的设计思路就不太一样了。蓬松高颅顶这个功能上啊，追觅用的是这样2边开口的风嘴，就不会烫头皮啊。然后戴森的呢是圆筒梳，这个有点渣渣的啊。吹出来的效果上来看，2台其实是差不多的，但是因为风速占的便宜，追觅速度呢还是领先一些。平时梳直发的女生们打理头发用的多的应该是类似戴森的这种顺滑梳，追觅用的呢是类似于熨斗的风嘴方案，用吸力抚平头发的飞翘，利用康达效应用风做造型，再搭配3亿高浓度负离子，头发会更亮泽顺滑，再加上每次造型时间只需要几分钟，感觉性价比还是有点高的哦。好了，所有的测试环节就到这里了。我想说的是，如果姐妹们想买新的吹风机，特别是已经有比较贵的传统吹风机或者高速吹风机想更新一下的，像戴森美发器这种能吹能烫还更全能的吹风机，其实完全是可以考虑的。毕竟品牌好，质感棒，就是价格呢还是有点贵啊。如果说你也想省省钱，自己在家就能弄头发变美，追觅 P10 Pro 的美发功能啊，其实也很全了。毕竟啊，它更便宜是吧？几百块就搞定了，而且能折叠还能展开。我觉得在吹风机这个功能上，它做的比戴森更好，而且更小巧更轻，还送了一个小包包，出门旅游什么的带着超方便的。偷偷说一句，它这个磨砂的配色还有闪闪的装饰，真的让我觉得它是非常全面的。国产的吹风机真的一点都不比国外差。如果说大家有什么好用的国产吹风机，也欢迎留言讨论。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可以，请给我多多点赞评论。我们是全职自媒体博主，您的点赞评论对于我们帮助很大。如果可以呢，也请关注我们数完工厂的账号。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